睡觉。不是，你睡觉关我手机干嘛？你睡你的不就行了？我睡眠很浅，我能感觉到手机的屏幕在闪烁，就会控制不住的去感受光的变化，然后就睡不着了。这样啊，那等你睡着了我再玩吧。啊，你要打呼就绝对不能比我先睡着。差不多了吧，先上个厕所。冲马桶的时候吵醒他就完了，还是去外面吧。这下肯定睡着了。喂，啊，你能不能安顿一点？我就想好好睡个觉而已，别折磨我啦。别说了，我知道你的意思了。睡着不就2分钟的事吗？有这么难吗？